佛光照大地，法喜满人间。观众朋友您好，我是张运成，欢迎收看《人间新闻》。由国际佛光会所主办的三好微电影国际创作竞赛呢，现在俨然呢已经成为了很多想要怀抱电影梦的人一个实践梦想的平台哦。接着来看的是由国际佛光会主办的电影大师的研习营，日前呢在佛光山的台北道场来登场了。邀请到业界的专业导师，还包括很知名的导演，一群有理念的人，他们到现场来进行授课，也希望呢能够把三好的理念从电影里头来扎根，来落实真正的佛教文艺化。不管是电视或者是甚至表演艺术，寻找学员们神情专注，讲师在台上分享电影制作的点点滴滴。三好微电影大师研习营日前在佛光山台北道场登场，要带给学员们满满收获。除了专心创作之外，我觉得随时去注意这个世界的快速的变化很重要。当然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核心的问题，就永远不会变的，就是人性的基本的价值跟需求究竟是什么。对，就是我的考量之一，那又怎么了？每个人做决定还是有各式各样的考量吧。就在刚刚你亲眼看见他从同意改成反对，你不感觉到困惑吗？沉浸式剧场，看演员在现场真实飙戏。星云大师提倡佛教文艺化，希望将佛教与电影结合，让人间佛教理念更加平易近人，大家都能够共创三好。大师一直很希望能够提携更多的年轻人，勇于创作，然后呢，把好的作品带给这个世界。透过一部影片，能够改变我们人们的一个生命的态度。我觉得三好，尤其透过影片来说这些故事是更有意义的。透过这个电影的这个研习，有更多的年轻人呢，他们喜欢，而且用更现代的这种电影的这个手法，把这一个理念能够传达下去，让这个人间更加的多彩多姿。让三好往电影扎根，是人间佛教文艺化一步重要里程。透过电影研习营，大家能激荡更多火花。人间卫视李琦台北采访报道。